20斤都可以。不是那个棒子吃了拉屎不出。哦，对对对，你这样连那个渣的吃掉拉屎不出，这时候你拿来煲汤吃，它又拉得飞飞响啊！我们这边土茯苓多了去了，小颗没有挖伐的，有我隔壁县那里就多，很小颗，知道吧？我今天你不知道我累得半死，今天我就转过这里挖点五指毛桃算了，知道吧？不搞点油钱算了，搞点油钱算了。我一心今天是挖那个土茯苓的，一心想挖土茯苓的，知道吧？一心在挖土茯苓的。早上我发完货，昨天那杜仲全部完了，43斤，没看，36加6斤，42斤，啊！四木香你那里有吗？四木香我这里少哦，碰我都没碰见过，碰都没碰见过，没碰见过。偶尔可能会碰到，不去注意它，有应该是会有，知道吧？应该会有，这是碰不到啊。拿来泡脚有什么用？你是说哪一方面嘛？你说拿什么来泡脚嘛？啊，你这个水 SHD 我念不出，有山猪吗？有啊，看不到，我没见过山猪，我没见过山猪。但是他们经常放狗去咬的，放狗去咬啊，拿狗去山上啊追这个山啊，就经常追的，知道吧？山猪我没见过，真的山猪没见过，真的没见过山猪。把它站起来，再挖个4、5斤够了，今天油钱够就回去了。必须再挖个4、5斤的，不能今天放空有个屁用嘛啊！连空军1个星期才10斤，有的我空军过3天，知道吗？哪里有华子？这个烂红塔山有什么华子喽？我空军过3天了，开玩笑。昨天那个杜仲完了，基本都搞完了，知道吗？藤杜仲很受欢迎的，知道没有？藤杜仲很受欢迎的。皮很大很厚那种啊，1公分2公分那种，我妈妈说是全是以前种的，知道吗？全是以前种的。如果是树那个杜仲的话，没有多大的，知道吗？你经常放弃，说自己偷着去干，有你也不说，没有啦，真的没有啦，真的没有了，找不到今年，知道吗？因为我是那种人嘛，偷着去干嘛，吃点东西肚子饿了，不用吃东西去，肚子饿了，突然想到肚子咕噜咕噜的响。小青草，我想你啦！你找男朋友你不找我，你找谁呀？小青草，我真的很气你，小青草。来，不清不楚的啊，老婆饼，浙江产的老婆饼，吃起来。肚子有点饿了，不吃点不行的。吃点老婆饼还是可以的。你姐呢？哪个姐啊？哪个姐？哪个姐？小队长，我给你吃点的。找男朋友你要找我啊！我还可以用的，你不要怕，我还可以用的，还挺猛的。你不这方面你不要担忧，知道吗？啊，其他方面你担忧没有秘密，这个可以担忧，那方面你不要担忧，放1万个心啊。对啊，其他那个什么老了，那你看那个澳门何鸿燊，72岁了，还可以生哦，啊，喝2个白菜你就，我从来不喝白菜的，没用啦，很找他干嘛？装个屁话，根本没用，可以啦，真的是随随便便，小10个。搞个10
搞了100多斤，什么100多斤？我信你个鬼！我搞了1万斤，我信你个鬼！好像3000块。野猪啊，哦，你说野猪我相信了，野猪我相信了。